我正在整理嫁妆册子，突然听见几只麻雀多嘴：如筝好有钱，可惜以后都是别人的了。没有她的嫁妆，二公子哪有钱迎娶将军女儿？夫人嫌如筝是商女，想设计换嫁，到时花轿抬进隔壁病秧子那里。如筝不想守活寡，就得服软给二公子当妾，嫁妆终究便宜了侯府。我拨弄算盘的手一顿，算计我的人也就罢了，居然算计我的钱，难道忘了商女最是斤斤计较，睚眦必报吗？耳边麻雀还在喳喳叫，话题已经从我的婚事变成了花厅那边的席面。我把账册合上，侍女司宴捧来净手的香汤，低声禀报：郡后和夫人在花厅设宴招待杨将军妇女，二公子也在。看样子方才有人密谋诡计，叫树梢的麻雀听去了。我是3日前为父亲扫墓后，突然察觉自己能听懂鸟雀讲话，起初只觉得有趣，没想到今日竟能听到这等算计。我随手撒了一把珍珠米在窗棂上，麻雀们欢呼着过来抢食。好吃多吃，如筝人美心善，我是如筝的好家雀。这时夫人的陪房周嬷嬷来了，她微微俯身，神色倨傲：表姑娘，夫人今日设宴招待将军府小姐，缺一件像样的见面礼，夫人令奴婢来取。取？嬷嬷好巧的嘴。司宴板着脸，快言快语道：打赏别人见面礼，倒要我家小姐给，这是讨啊，还是借啊？周嬷嬷一张老脸憋得通红，她又急又恼瞪向我：表小姐，夫人是您嫡亲姑母，又心善收留您多年，一件见面礼而已，怎地说出讨借这种话？我不禁失笑，给鸟雀一把米，他们还要说我2句好听的。这空壳子郡侯府扒在我身上吸血多年，竟连讨饭都要挺直腰杆。夫人大费周章，专程卡在客人到了才来找我取东西，无非是想引我过去看个究竟。那我便遂了他的愿，一件见面礼而已，好说。司宴取那件羊脂玉镯来，我亲自给姑母送去。不顾周嬷嬷苦苦劝诫，我带着司宴大摇大摆杀到花厅，却被丫鬟婆子们拦住了。表小姐，里面是官家贵人，您一介白身孤女，这不是您该来的地方。我看了周嬷嬷一眼，今日我进不去，我的玉镯也进不去。她一滞，正要再劝，身侧突然传来一个清脆女声：二公子，为何有人堵在门口？说话人是一个打扮奢美的妙龄少女，而陪在她身侧的是侯府二公子裴廷瑜，也是我自小定下婚约的未婚夫。裴廷瑜神色慌乱，飞快解释：这是客居府上的表姑娘，天气炎热，杨小姐还请进花厅避暑。一边说，一边示意我赶紧让开。我迟迟不动，她表情愈发焦急。杨小姐咯咯一笑，用手帕捂住口鼻：无妨无妨，哪家都少不了几个打秋风的穷亲戚。我微眯起眼，虽然是初次见面，但这个杨小姐无端给我一种熟悉感，似乎在哪里见过。没等我细思，夫人终于姗姗来迟：菜已上齐，快进去坐下吧。她招呼完，又看向我：筝儿既然来了，也进来吧，姑母用膳最习惯你伺候。耳畔鸟雀叫了2声：坏人，自己吃饭，让如筝伺候。就是就是，谁要拉屎，快拉他头上。我忍住笑意，勉强应是。花厅内，女眷已屏风相隔，桌上全是珍馐。我瞧见几样眼熟的食材，分明是家中掌柜孝敬我的干爆花椒、人参猴菇。这些稀罕之物，居然神不知鬼不觉，
从我的院里跑到了餐桌上，我简直要气笑了。这也就罢了，侯夫人竟又对杨小姐说：“征儿最是乖巧伶俐，今日便让她来布菜吧。”杨小姐矜持地点点头。那要让我的丫鬟和表姑娘交代一下忌口。侯夫人满脸慈爱：“这是当然，征儿，你可要用心记下呀。培养两家婚事还没成，倒先把我一个客人当妾室使唤上了，这是哪门子的道理？”我大马金刀往桌边一坐：“姑母，委实不巧，我这手昨日整理账册，那算盘珠子太重，把手累伤了，实在不能布菜。”杨小姐轻笑道：“什么算盘珠子，竟能把手累伤？不愿布菜本也无妨的。”我侧目看向侯夫人不愉的脸色。我那算盘是我的父亲在我出生后用足金打造的，我生来5斤3两，那算盘便是5斤3两。若是平时用，倒也不至于受伤，可偏偏近来月底，各处的铺子都来交账，我足足打了1日的算盘呢。杨小姐显然被我这赤裸裸的炫耀给噎到了，一顿饭都未曾再与我讲一句话。看着她铁青的脸色，我食欲大开，还多吃了一碗。宴席草草结束，送走客人，夫人叫住我。我心知她有话要说，今日这一通唱念作打，她无非是想让我认清身份，知难而退。果然，夫人先是诉了一通苦，哀叹裴廷瑜仕途艰难，又说那杨将军是个得力靠山，杨小姐与廷瑜年龄相当，十分般配。我眉头一挑，若我没记错，我与廷瑜已有婚约。她连忙摆手：“这只是口头说说，既无婚书，又无庚帖，当不得真的。当年你父亲意外重伤，濒死之际将你托付给我，虽说我有结亲的念头，但廷瑜毕竟是侯府公子，日后又要继承爵位，他不能娶一个没有背景的孤女当正妻。我父亲当初亡故后，人家全部家产列入我的嫁妆册子，随我进了南阳郡侯府。侯府从一个落魄勋贵，到如今尚能维持体面，不过是靠我嫁妆支撑。彼时以婚约为诱饵，哄得我父亲松口，而今又想毁约攀附权贵，这世上的便宜，他们都想尽占吗？”我缓缓起身，看向我的亲姑母：“好，那我和二公子的婚事就此作罢。”夫人一愣，连忙拉住我：“你这丫头，怎么讲不通理？这不是在和你商量吗？你一个孤女离开郡后府，那不就是砧板上的肉？能嫁给什么好人？与其让你受那搓磨，还不如你给廷瑜做妾。你是我嫡亲的侄女，又和廷瑜是打小的情分，做妾做妻又有什么区别？有什么区别？谁家好姑娘放着正妻不做，要做遭人鄙夷的妾室？更何况我爹说过，人家的姑娘绝不为妾。当年在姑母议亲时，他力排众议，用近半家产陪嫁，让姑母以续弦身份嫁入郡后府，由商户女变为郡后夫人。如今我这嫡亲姑母却劝我当妾，岂不可笑？谈崩是必然的。夫人盛怒之下，放出狠话：“你一个孤女，没有长辈操持婚事，便等着蹉跎终身。”而后更是下令管家看好门户，严防我离开郡侯府。离开，我自然是要离开的，只是不是现在。一来，本朝不设女户，为解决户籍问题前，我暂时无法脱离郡后府；二来，这府里还有我想探究的隐秘。我爹死在我10岁那年，那时他已是京城有名的皇商，家财万贯，出门行走有大批护院随行，却在回京路上被贼人袭击，连人带车坠落山崖。
被救回来时已经奄奄一息，强撑着把我托付给姑母后，便抱憾长辞。京兆府查了又查，毫无进展，最后不了了之。这些年我始终不能释怀，一直暗中调查。可那帮贼人就像是雨水融进了河沟，再也没有任何踪迹。我不得不转变角度，从那些能从我父亲去世中获利的人查起。思路一旦打开，首要怀疑对象便是南阳郡侯府。在我父亲死后，南阳郡侯府靠着我那数额庞大的嫁妆过得十分惬意，不仅填上了多年亏空，更是重新摆起了勋贵架子。我始终不愿用最坏恶意来揣度我的亲姑母，哪怕她待我苛刻敷衍，也是这世上我最后的血亲。但现在，当她说出要我为妾时，我与她之间的情分便就此断绝了。在我回院子的路上，遇到匆匆赶来的裴廷瑜。如征，方才的事是我对不住你，你骂我吧。他还是像小时候那样，一着急就红眼睛。我轻叹，何必如此？你不是穷亲戚，是他胡说。可他以后会是你的妻子，你顺着他也是应当。裴廷瑜脸上血色尽退。你知道了。我沉默点头。若说心中全无芥蒂，那是假话。从10岁起我就知道，这个表弟将会是我的夫婿。他性格温柔，是这府里对我最好的人。我也曾幻想过与他举案齐眉，共度此生。如今他却说：如征，杨慧云即使进门，也不会越过你的。在外人眼里你是妾，但在我这里，你就是妻，好不好？望着他期盼的神色，我心底一片冰凉，只觉得他已经面目全非。不了，二公子，我已和夫人言明，我们婚约作罢。裴廷瑜愣住了，脱口而出：你疯了！你不嫁我，能嫁给谁？杨慧云是镇海将军之女，你孤女一个，为何要与她攀比？我静静望着他，此前心中那些许不甘，顷刻间荡然无存。他面露悔色，急忙找步。我太激动了，你别介意。我后退几步，与他拉开距离。我绝不做妾。父亲教我自尊自爱，让我有底气找一个敬我护我的人做丈夫。倘若找不到，我不嫁也无妨。不过这些都不劳二公子费心，就此别过。我匆匆赶回院子，把裴廷瑜关在外面。一道门，砸断了我和过往。我在院中站了许久，久到眼角湿意被风干，眼前突然掠过2只麻雀。吓死鸟了，吓死鸟了！病秧子那里有人会飞，差点撞鸟。瞎扯，人都不长毛，怎么会飞？一只八哥不知从哪儿飞过来，高冷地丢下一句：那叫清宫。蠢鸟。清宫。闻言我一个机灵。这南阳郡侯府虽然是勋贵，但是实力有限，养不起能人异士。一个会轻功的人，如何会在府里出现？还是在一个无人问津的院落？麻雀口中的病秧子，是南阳郡侯原配所生的长子裴恒明。他生母难产而亡，夫人嫁入府后，并不看重他。府中诸人上行下效，对他十分冷遇。我听说他身体不太好，不常见人。上次见他，还是在立春宴上。他咳嗽得十分厉害，我心怀不忍，让司宴送去了药材和银两。后来他不知何时把银两送还在我门口，还附上一盒点心。这样一个人，会和江湖高手有关。对机遇的敏感与渴求，让我毫不犹豫赶到裴恒明的院外。院子位于前院角落，僻静荒凉，大门紧闭。我躲在树后探看，树上传来鸟鸣。哇哦，桂花树上长了个人哎！我下意识看向头顶的树荫，
没等我看清是什么，就觉得后颈一痛，眼前漆黑。等意识再回笼时，耳边嗡嗡作响，有2个声音在吵架。你脑子被门挤了？抓他做什么？谁知道她是你表妹啊，鬼鬼祟祟的，居然还能发现我的行踪，此女功夫了得。你这暗卫身份是花银子买的吧？哎呀，真不骗你，我趴树上一动没动，她扭头就直勾勾地看着我。别找借口，如今怎么收场？你表妹，你管？太子殿下急着筹措银两，等我回信呢，我走了。你……一声清脆的关门声，屋内重归寂静。我心神俱震，脸上却不敢显露分毫。暗卫太子殿下，这个悄无声息的大公子，竟与太子有关。想到这里，我心中猛然生出狂喜。倘若我能求得他的帮助，那我父亲的死是不是也有希望真相大白？我瞬间睁开眼睛，与裴恒明探究的视线撞个正着。他慌乱中连退数步，险些撞在墙上。任姑娘，我没有恶意，你不要害怕。我一咕噜跳下床，目光灼灼盯着裴恒明。他紧抿嘴唇，脸色发白，看着比我害怕多了。你晕倒在院子外面，我把你背进来。我怀疑地打量他，就他这体格，能背我吗？裴恒明悄无痕迹地站直身体，宽肩窄腰，把一身黑色直多绷出了线条。哪里是背的，分明是抱的。就是，还把如筝的头撞在门框上，好响一声呢。2只麻雀不知何时落在了窗棂上，我这才后知后觉，额角闷疼。刚要伸手去摸，裴恒明一脸心虚的阻拦：“别摸，刚擦过药。”他和裴廷瑜并不相像，他五官更为清秀，眼尾上挑，眼波流转间颇有几分温润柔和。我思忖片刻，决定赌上一把。方才你和那人的话，我听到了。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？裴恒明神色瞬间冷却下来，满眼警惕。不过很快他就顾不上警惕了，因为我把他带到了我的库房。打晕我的那个暗卫说，太子殿下在筹集银两。我随手掀开一个木箱，抽出里面的一本账册，翻开，书页之间夹的是一片片金叶子。这些年掌柜们送来的盈利，都以这种方式隐晦地存储了起来。我别的没有，就是钱多。我可以助力你们，只求你们能帮忙找到害死我父亲的凶手。裴恒明强压住脸上的惊讶：“你当真愿意把银子献给太子？你都不知用往何处？”我笑着打断他：“我等小民能为太子献银，是莫大荣幸。江南多少富商求着这等机会。再者，国之储君要银子，他用在何处，我管不了，也不必管，天下都是他的，我这点儿又算什么？我是商人，敢做生意，就担得起风险。”裴恒明没有当场答复我，但在2日后，一名黑衣暗卫送来了一个铸铁令牌及一个地址。我立刻安排掌柜们把账册箱子送往该处，几乎把手头积攒的现银耗空。司燕对此很是担忧：“姑娘，如此一来，您陪嫁银子就没了。”我抬手指住他后面的话：“且不说我还有没有婚事可谈，当前最紧要的是查出凶手。我爹留给我的财富，从来不是那些金银，而是忠心耿耿的掌柜们和关系网络。只要有他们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”库房清空后，府外的眼线给我送来了京城近来的消息。最惹眼的便是将军府的婚事。镇海将军杨不年战功赫赫，被圣上召回京城授官，是京城炙手可热的人物，
不少权贵人家都有意结亲。没想到他偏偏选了落魄勋贵南阳郡侯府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我立刻让人去调查杨家底细。而我院子这边的动静，自然瞒不过夫人。他见掌柜们频繁出入我的院子后，慌了，还当我铁了心要搬走，把叫我过去痛哭了一场，说自己鬼迷心窍，委屈了我，让我只当那日的谈话未发生，婚约继续。我心知他这是逼我为妾行不通，打算先蒙混我，再想别的招数。很快，端午临近，南阳郡侯府每年端午都会办一场大宴，是府中仅次于春宴的盛事。往年我都早早让掌柜们把各自铺子里的好货送到府上，给南阳郡侯府撑场面。可今年任由夫人明里暗里提醒，我假作不知。夫人终于按捺不住，找上门来。如征，今年办宴还需要些燕窝和鱼翅，才买去了铺子。铺子说没有。哦，这京城这么大，竟然有买不到的东西。夫人脸色难看，质问我：“你是不是还在记恨婚约的事情？我是你长辈，都已经和你解释认错了，你怎么还斤斤计较？”我连忙叫冤：“姑母，铺子掌柜说南方闹洪灾，货都运不来，没货怎么能怪我记恨？那府上奴才们的下服为何也未能交货？都说了洪灾，棉布也是江南送来的，如今各个店子都紧俏着呢。”这时郡侯爷的长随也找了过来：“表姑娘，侯爷常用的宣墨和雪花纸，铺子里说断货了。”我正在想借口，谁知屋内的八哥突然大声叫：“洪灾！洪灾！”夫人脸色漆黑，摔门而去。后来听说，夫人自掏腰包添置了那些东西。也对，她当年的陪嫁可不少，没道理自己一毛不拔，倒让我当冤大头吧。端午宴如期而至，杨慧云自然是席上贵宾，各府的太太小姐们簇拥着她，夫人也一直陪着，一副与有荣焉的模样，恨不得昭告天下，杨慧云即将是她儿媳妇。我心中隐隐觉得异样，夫人既然如此迫切促成与杨府的联姻，又怎敢逼我给裴廷瑜做妾？难道不怕杨慧云知道了闹起来？还是说他们之间另有约定？我压下疑惑，默默找了个僻静的地方喂鸟。筵席定在湖畔，男女宾客隔湖对望。我远远看见了裴恒明，这些日子他神出鬼没，时常不在府中。裴恒明显然也看到了我，因为他立刻同手同脚地朝别的方向走了。病秧子的胳膊腿儿好像是借来的。他怎么变色了？傻灯，那叫脸红。鸟们叽叽喳喳，分外促狭。我正听得有趣，鸟却突然振翅四散。如征快躲，有人！我未及反应，一阵劲风已经逼近后颈。我顺着力道向前扑去，险险躲过几分，就是趴在地上假装昏迷。余光瞥见那袭击我的人，正是夫人院里的一个粗使婆子。她魁梧有力，将我扛在背上便走。自打上次被皇家暗卫偷袭后，我就找了掌柜们弄了些护身的小玩意，因此我倒不担心自己的安全。但是鸟们吓坏了，拼命叫嚷：“救命！救命！”这些人都是傻的，听不懂鸟话吗？如征，醒醒啊！一路跟着我飞到了供客人休息用的厢房。我知道他们想做什么了，无外乎是借着宾客的眼，将我和裴廷瑜的关系坐实，逼我就范。果然，那婆子将我放在床上后，裴廷瑜紧跟着进了屋。门很快关上，安静的屋内能听到裴廷瑜急促的呼吸声。他在屋内焦躁踱步，然后停在我身边。如征，
我心里的妻子只有你，你别怪我。我不想这样，可我没得选。我闭着眼睛，听他离我越来越近的呼吸，心中怒意升腾。就在他即将触碰到我的刹那，我猛然坐起身。二公子要做什么？裴廷瑜猝不及防，吓得踉跄后退几步。你怎么？我怎么醒着？我该等你回我清白后再醒吗？他脸色惨白，满头冷汗。我不是，如征，这么多年相伴，你不能说不要我就不要我。我冷笑，以前怎么没发现他如此巧言善辩？明明是他们一家见利忘义，如今倒像我才是负心薄幸的。我捏紧了手中机关，防备地瞪着他。他正要逼近，砰一声巨响，屋门被踢开了。就见裴恒明顶着一脸灼痕，狼狈地冲了进来，麻雀们也跟着扑进屋内。如征，如征，我们来救你了。病秧子聪明。我着的。我心头骤然一松，不过给这些小家伙们喂了些米，他们竟如此保护我。你没事吧？裴恒明轻喘着，像是急跑赶来。他看向一旁的裴廷瑜，呆住了。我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，我也呆了。裴廷瑜口吐白沫，躺在地上，而我手中的机关不知何时触发了。裴恒明艰难开口：“他罪不至死吧？”我吓得连忙摆手：“没死，就是昏过去了。那机关里是些麻药，杀不死人的。”他松了一口气，连忙把裴廷瑜扶到床上。“你快些离开吧，一会儿估计有人要来。”这场算计的精华部分，就是要众目睽睽见证我与裴廷瑜的私情。估计要不了多久，夫人就会带着大把宾客找上门来。望着裴恒明修长的身形，我心中突然腾起一个念头：夫人当初还筹谋换嫁，如今裴廷瑜和杨慧云婚事已定，换嫁肯定是不成了。那我何不一劳永逸，让他死了作妖的心？裴恒明收拾好后，见我还在，疑惑道：“你为何不走？”我上下打量他，笑得极为热络。“大公子，你可有婚约？”他肉眼可见的红了脸，结结巴巴道：“你问这个做什么？当然没有。”“那可有意中人？”他更慌了。“没有。”“那我们可否做一个交易？一会儿夫人他们来，我们谎称已有婚约，两情相悦。”“啥？我可以再为太子献银3万两。”“不够。那5万两。”裴恒明抬手捂额，片刻后，他缓缓摇了摇头。我当他还要回绝，正想再加码，他却说：“罢了，我同意便是，只是婚姻大事如此儿戏，你不会后悔吗？”我瞥了眼床上的男人，苦笑道：“再儿戏也好过给他当妾吧。”裴恒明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眼中的情绪让我捉摸不透。这时屋外传来嘈杂声，我连忙和裴恒明并肩站在一起。他看着瘦弱，但身形竟比我大了1圈。众人进来时，他微微一侧身，便把我挡得严严实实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夫人脸上起先还是做作的惊讶，但当看到不该出现在这里的裴恒明时，声调蓦然一高：“你怎么在这里？廷瑜呢？”我从裴恒明身后探出个头：“姑母，二表哥不知为何昏睡不醒，怕不是醉酒了，我和大表哥一起来看看他。”夫人阴沉的眼神在我和裴恒明之间扫视，她正要开口，我连忙抢先一步道：“好姑母，我知道我和大表哥私下单独相处于理不合，虽然我们已经有婚约，但毕竟还未成婚，您别怪我们，实在是担心二表哥。”婚约？夫人脸色铁青，尖声质问：“何来婚约？”我微微一笑，
迎着众人或好奇或审视的目光。我父亲是皇商人长河，在去世前将我托付给了南阳郡侯府，许给郡后府公子为妻。若是没有婚约，我为何要带着人家万贯家财入了郡侯府呢？我看向夫人，她眼中闪过一丝慌乱。只是这府上有2位公子，二公子正在和杨家小姐议亲，那这婚约自然是与大公子达成的，是吗，姑母？一众夫人太太都是近邻家宅争斗的老手，此刻如何看不出这场戏的眉目，纷纷打起了圆场。哎呀，就是未婚小夫妻私下见了面，又没做什么出格之事，不必苛责。是啊，这二公子酒醉，快叫府医来看看，别伤了身子。哟，原来姑娘许给了大公子啊，这府上可是要双喜临门了。夫人银牙咬碎，笑得比哭还难看。这就受不住了，我冷冷看着他，好戏还在后面呢。自打端午宴上那一出闹剧后，我全面切断了和郡侯府的生意往来。此前郡侯府的铺子都是从我人家商铺批货转卖，常常赊账，做的是无本的买卖，更别说府上日常开用，连吃带拿。如今这一斩断，郡后府里乱了套。端午都过了，府里的下人们还穿着厚重春衣，厨房那边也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已经有数日拿腌肉干菜来糊弄了。更有些丫鬟婆子受到挑唆，认为是我在刻意为难郡侯府，时常在我院外指桑骂槐。司燕愤愤不平，他们也太欺负人了，占便宜占个没够，如今占不到了，就倒打一耙。不气不气，看鸟爷我拉他们一身，我吃得多拉得多。鸟们如今登堂入室，落在桌边陪我看账册。与他们计较什么？知道他们过得不好，我就安心了。我收买了管库的嬷嬷，把郡侯府这些年来的账册偷出来核对。商女对银钱最为敏锐，此前我隐隐觉得郡侯府的账目有问题，如今这细算之下，竟有近10万两银钱不翼而飞。联想到夫人那急切的贪婪，她在着急什么？午后，我乔装出了郡侯府。我约裴恒明在一处茶楼会面，他前日传信给我说，调查有了一些进展。在茶楼门口，我竟意外看到了郡侯府的马车。夫人带着杨慧云一并进了茶楼，杨慧云亲昵地扶着夫人的臂膀，两人相处竟好像母女而非婆媳。我心中骤然涌起一个念头，连忙叮嘱司燕去问些事情，自己则快步跟上夫人一行人。他们一路有说有笑，然后在2楼角落的包厢雅座就坐。厢门关闭的瞬间，我隐约听到有个男人的声音，有些耳熟。与裴恒明碰面后，我顾不得招呼，直接问道：“当年裴庭瑜出生时，你父亲可在府内？”裴恒明略一思索：“当年我4岁，身体不好，父亲带我在护国寺祈福，接到消息匆匆回府时，庭瑜已经出生。”我按下揣测，没有继续追问，转而问起了进展。裴恒明的表情凝重。任伯父的死可能与一桩旧案有关，兹事体大，殿下亲自督办，需要更多时间。我回想起父亲的长随支支吾吾，对我3缄其口的模样，心中已经预料到父亲的案子应该不会简单，没想到竟然连太子也参与调查。我已经等了7年，再等等又何妨？裴恒明微微颔首，沉默了一会儿，他不知想到了什么，脸色竟然有些泛红。我好奇看着他，他眼睫轻颤，避开视线，竟连脖梗都红了。这秀色可餐的模样，让我生了逗弄的心思。未婚夫？裴恒明浑身一颤，黝黑的瞳孔直直望着我，
好像我说了什么不得了的话。我连忙道错，我唐突了。一直蹲在我肩上的小八哥突然叫了：“老天娘哎！”病秧子心跳得比我啄米都快。裴恒明突然站起来，转身要走，但走了2步又停了下来，背对着我，闷闷说了句：“10月初9是相合我们8字的吉日，你若不喜欢，那我再找找。”然后落荒而逃。不想付钱吗？跑这么快？我按住自己骤然加速的心跳，他这是想假戏真做。那天之后，裴恒明就开始躲我了，有消息也只是送信，再不肯见我。虽然他不露面，我却有一群特殊的斥候。麻雀们天天叨叨他的行踪。病秧子怪怪的，在院外站了好久，怎么不进来？长尾巴说病秧子在收拾他的院子，还做了个秋千。雀雀筑巢娶媳妇，病秧子也要娶媳妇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叫他病秧子，不好听。我往玉盘里加了些瓜子，填住他们的小嘴。完了，如真看上病秧子了。去，我要看账本了，你们别吵。我又好气又好笑，把这帮多嘴的小坏蛋撵走。思燕风尘仆仆地进来：“姑娘，我回来了。”我前几日安排他回我老家看看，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快返程。正要细问，外面传来嘈杂声。我出去一看，是周嬷嬷带着一帮婆子，运了一些坛坛罐罐过来。表姑娘，府里少爷快要成婚，夫人安排让给墙面重新粉刷，廊柱刷漆。夫人会有这么好心？不必了。这院子前2年我才重新整修过。当初我住进南阳郡侯府，院子破破烂烂的，还是我懂事后自己出钱整修了一通。周嬷嬷为难道：“要不然让他们先把材料放下。哪有今日要修今日才来通传的道理？”思燕急了，我拦住她：“好，你们把材料放下吧。”周嬷嬷连忙让人把东西往院子里搬。思燕不解地望向我，我示意她稍安勿躁。我自幼鼻子灵敏，又随着父亲走南闯北，这些坛坛罐罐里装的什么，我一闻便知。夫人打的什么算盘，我也心知肚明。没想到我还没出手，她倒是先忍不住了。夜里南风徐徐，是个朔月夜。漆黑的院落外，有黑影匆匆掠过，一簇火苗照亮夜色。很快，火焰越烧越旺，逐渐照亮了半边天空。但诡异的是，巡更嬷嬷却迟迟没有发现这里的异状。一直到屋顶都被吞没后，才有人后知后觉，高喊失火了。静谧的夜瞬间被打破，嘈杂的人声朝着这火焰肆虐的院子奔涌而来。思燕紧紧捏着我的胳膊，嘴唇咬得发白。滚滚热浪不断袭来，我的头发几乎都发出了焦糊的味道。如筝啊，我的儿，这是要剜我的心啊！夫人姗姗来迟，在周嬷嬷的搀扶下，一咏三叹，远远看着火场痛哭。你们快点去救他呀，我这苦命的侄女！仆役们拿着水桶浇向火场，但都是徒劳，火势丝毫未减。浓烟滚滚，我和思燕所处的这处隔火墙，与院墙的夹缝也逐渐被烟雾笼罩。我正打算转移到上风口，谁知思燕指着前方大喊：“姑娘，你看那是大公子吗？”只见一人抢过家丁手上的水桶，朝自己兜头浇下，然后毫不犹豫地冲向院内。我头脑一空，嘶声扑了上去。裴恒明，裴恒明浑身湿漉漉的，微微发着颤，不知是冷的还是怕的。他定定地望着我，水珠顺着脸颊滑落下来，竟有几分像眼泪。你怎么？我嗓子哑得不成调。他抬起手，但又顿住了。
没事就好，我差点以为你在里面。他眨去眼睫上的水汽，轻轻松了口气，而后被浓烟呛得剧烈咳嗽起来。我连忙搀着他往远处躲避。他走得很稳，但是也一直没有松开我的手。火势一直持续到京兆府前火队来，才得以扑灭。我那院子烧了个彻底，只除了我的库房。想当初我重修院子时，斥巨资在库房加设了厚厚的隔火墙，就连屋顶也是单独加盖的。如今一看，我这钱真没白花。周嬷嬷送来的材料中，大半是油漆，还有一袋松枝，都是些极易燃烧的材料。当看到这些东西时，我便明白夫人是智取不成，打算强夺了。于是我便将计就计，借着夫人的手，送她一个轰轰烈烈的开场。只是这场局中，我唯一忽略了裴恒明，我没有想到他竟然不顾生死要去救我。从火场离开后，他就表现得很奇怪，每当和我眼神交错，他总是刻意移开视线。当我看向别处时，他又幽怨地盯着我。没等我想办法把他哄好，京兆府的传召便来了。这样大的火，京兆府专司火案的伙尸官不可能不查。我等的便是这个。我抵达大堂时，夫人、郡侯爷还有裴廷瑜都在。夫人正一把鼻涕一把泪道：“都怪我心急，想着孩子们要办婚事了，要把院子重新整修一番，谁知道竟然会闹出这等麻烦。”周嬷嬷劝慰：“夫人，这怪不得你，失火都是意外。”“谁说是意外？”我似笑非笑看着夫人主仆。夫人脸色难看，强自镇定：“如征，让你遭逢大难，是姑母管家不利，可这确实是意外啊。”我对上手穿着官服的伙尸官行了个礼：“大人，民女看到了纵火之人。”满是哗然，周嬷嬷脱口而出：“怎么可能？为何不可能？那个放火的人穿着窄袖被子。”我拖长音调，故意上下打量周嬷嬷。呀，恰好与周嬷嬷穿的一模一样呢。周嬷嬷惨白着脸，冷汗簌簌。朔月夜，伸手不见五指，你如何看得清旁人穿的什么？鸟爷我看得清，愚蠢的人！一只吃枭怪叫着飞了过来，照着周嬷嬷兜头丢下一只死老鼠。妈呀！他惨叫一声，扑通跌在地上，袖筒里的火折子落了出来。哟，周嬷嬷还随身带着火折子呢。周嬷嬷连忙爬去捡，却被差役们抢先一步。我要点灯。夫人一把挡在周嬷嬷身前，恶狠狠瞪着我：“人如征，你休要借题发挥。你对我有不满，何必发作在周嬷嬷身上？她一晚都在我身边伺候，上了年纪容易起夜，她身上带个火折子，有何稀奇？带火折子倒是不稀奇，可是有件事很稀奇。姑母，你有所不知，今天晚上婢女拿东西，竟将我的一盒染料洒在了院外。这种染料最是霸道，沾染在鞋底上便极难去除。你既然说周嬷嬷今晚都在你身边伺候，那让她亮出鞋底一看便知。”周嬷嬷抖如筛糠，瘫软在地上。差役们翻开她的鞋底，靛蓝的染料清晰可见。今日火起后，周嬷嬷未靠近过我的院门，那请问她是何时踩上的颜料呢？辩无可辩，周嬷嬷宛如一具尸体般被差役拖下去了。纵火是大罪，不说秋后问斩，至少也是个流放3000里的罪行。夫人煞白着脸，捂着胸口，只说识人不清，推卸得一干二净。伙尸官也是个乖觉的，在郡侯爷塞下几张银票后，此事便算结果。这些我早有预料，一个勋贵夫人不会轻易刑罚加深。我的目的仅仅是搬出郡侯府以及周嬷嬷。杀人放火
非亲信而不可托。所以在猜到夫人打算放火将我灭口时，这个动手的人大概率只会是周嬷嬷。夫人偷鸡不成，反而损失掉心腹，以她的性格，必然不会忍气吞声。果不其然，很快我名下最为知名的胭脂店、银楼接连被杨慧云砸了招牌，生意一落千丈。紧接着，我的宝来钱庄被造谣大额亏空，迎来大批挤兑潮。我不得不折价让出了几条本已谈好的商线，来腾挪资金。他们以为这样报复会让我难受，殊不知对商人来说，一朝一夕从来不是必争之时。真正的报复是绝地反击，一击致命。七夕前后，京城里开始流行一台戏，戏的名字叫《鸠占鹊巢》。这个戏班子免费开演，只要买上一杯茶，就能听上几折戏。因为主角唱腔精湛，剧情千回百转，戏班子一夜爆火，唱段席卷大街小巷。就在老百姓们为这出戏流泪心醉之时，一个农妇拖家带口进了京。他从东门一路连哭带唱，跪求到京兆府门口，讲述自己被权贵夺走亲子的惨事。这故事恰恰迎合了鸠占鹊巢的剧情，吸引了大批围观者。很快，京兆府受民意裹挟，不得不当街审理此案。农妇跪在大堂上，自证腔源。强抢我幼子的，正是那南阳郡侯府。他府上的二公子，正是我那可怜的孩子。南阳郡侯府在京城原本算不得知名，可由于那场和镇海将军府的联姻，近来大大扬名。郡侯一家赶来京兆府时，衙门门口已经被围得水泄不通。诬告，这是诬告啊！京兆尹大人！郡后老脸赤红，连连喊冤。身后的郡后夫人和裴廷瑜都已是面无人色。农妇一见裴廷瑜，欢喜地想要冲上去，却被差役拦住了。我的儿，这是我的儿！京兆尹一拍惊堂木，喝道：“肃静！陶州市，你说郡侯府二公子是你儿子，你可有证据？”农妇从人群里拉出两个憨厚汉子：“大人，您瞧瞧他俩，还要啥证据啊？”那俩汉子常年干活，晒得黝黑，可那五官轮廓和裴廷瑜别无二致，真是肉眼可见的血脉相连。跟他两个哥哥长得一模一样，还不能证明是我儿子吗？我坐在京兆府对面的茶楼上，听我的小斥候们播报公堂上的情形。裴恒明也在，他虽然听不懂鸟鸣的含义，但那农妇是他带人找到的，他比谁都更知道这个案子的真相。当日你让我暂保周嬷嬷几日，那时你就已经猜到了，对吧？他瞒得滴水不漏，你如何发觉的？我笑了，端起茶杯饮了一口。直觉和银子。从前我总觉得他冷漠寡情，但发现他对裴廷瑜也是如此。直到杨慧云入府，我才知道，原来他也能如此和煦。我查过账目，近些年府中总会在裴廷瑜生辰那月往南的送上大批奢华礼物。人眼看不清的东西，银钱总不会看错。他的心不在郡侯府里。我将残茶洒在地上。走吧，那边消息要过来了，我去送他一程。京兆府门口有人大声吆喝道：“快去看抄家！镇海将军被抄家了！”人群一片哗然，蜂拥朝着将军府的方向涌去。将军府被抄，这郡侯府上公子是假货，还真是倒霉到一起去了。快走快走，郡侯府攀这门亲事，可真是上当了。我站在人群边缘，静静看着郡后夫人被衙役看押。她钗环散乱，华服染尘，哪还有半分侯府主母的威仪？她抬头，目光穿过人群，恰好与我四目相对。
那一瞬间，他瞳孔骤缩，像是终于明白了什么。是你。他嘴唇颤抖，声音嘶哑。我无声做了个口型，你活该。他猛地挣扎起来，面容扭曲。我是你亲姑母，你如此害我，对得起你父亲吗？我冷冷一笑，还敢提我父亲？我害你？不，这还不算。我大步迈入公堂，迎上裴廷瑜宛如吃人的目光。大人，这桩案子还有隐情。郡后夫人与镇海将军杨不年珠胎暗结，生育后将私生女杨慧云交由杨不年，每年挪取郡后府大笔财产供养私生女。杨不年任上倒卖私盐军马被查，为弥补亏空，我这亲姑母设计欺诈我父亲巨额银两，杨不年更是调令私兵杀我父亲灭口。我要告他杀人、通奸、窃产，我要他为我父亲偿命。公堂内鸦雀无声，南阳郡侯瘫软在地，面如金纸，仿佛一瞬间老了10岁。你胡说！郡后夫人浑身颤抖，硬撑着嘶吼：“你有何证据？”证据？杨不年如今抄家灭族，就是最好的证据。你猜猜杨慧云会是什么下场？这句话像是戳到郡后夫人的死穴，她猛地一颤，眼中闪过一丝绝望，像是被掐住了喉咙。慧云她什么都不知道，她是无辜的。无不无辜，不由你来定。你用我父亲的血肉来供养你的私生女和奸夫，还想逼我给你的假儿子做妾，霸占我的嫁妆，奸计不成，便纵火杀人。你丧尽天良，愧对人家列祖列宗，你会有你的报应，而你的女儿也有她应承担的后果。这个案件属实骇人听闻，京兆府斟酌许久，最终依律作出判决，人是罪证确凿，判秋后问斩。裴廷瑜实为陶家子，发归原籍。南阳郡侯治家不严，判赔偿苦主银两若干。裴廷瑜，哦不，应该是陶廷瑜。他离开郡侯府那日，特意绕行到我的别院外，拿着小时候给我做的风筝，哭求想要再见我一面。我没有见他，他不是始作俑者，也可能受到了人事的胁迫，可他确确实实充当了帮凶。如果不是有鸟助我，我如今的下场还未可知。我没有对他施加报复，实在是因为父亲教我们商人钱财手中过，慈悲心中留。太子在处理了南方洪灾以及杨不年的旧案后，特意召见了我一回。任姑娘是女中豪杰，慷慨仁义，因你的好举，南部多少难民受益。姑要奖励你，你可向姑提个要求。太子年过而立，斯文儒雅，贵气逼人。他笑看身侧的裴恒明，裴恒明面色发红，低头不言。我郑重跪下，谢太子重恩，让民女父亲的冤屈得以伸张。民女不敢再有其他要求。你但说无妨，查案本是交换，不作为奖励。我深吸一口气。那我祈求殿下可以设立女户，让女子也能独立经商。太子一愣，下意识去看裴恒明。裴恒明表情未变，只是嘴角微微勾起。罢了，姑想做个媒人，竟也不给姑机会。此事会帮你办妥的。太子走后，我自觉无颜面对裴恒明。他帮了我那么多，没有他，我根本不可能为父亲报仇。但是刚刚在太子面前，我没有帮他索要任何赏赐，因为我实在太需要一个能让我自由的户籍。我抢在裴恒明开口前道：“对不住，我太自私了。”完了，病秧子肯定还以为如筝要求赐婚呢。傻登，如筝才不想嫁人。哎，我也不想孵蛋，真累。宝宝别这样，我孵还不成吗？鸟叽叽喳喳，
在裴恒明身边飞来飞去。他失笑，这些小鸟好像在和我们讲话呢。我就说病秧子这孩子从小就聪明。去，别吵，如筝和病秧子的婚事还没说清楚呢。我后知后觉想起方才太子所谓的媒人是什么意思，脸颊不由得滚烫起来。来日方长，以后的好日子还有很多很多，如果你同意，我愿意等，你慢慢挑。裴恒明的目光很暖，鸟亲昵地落在他手上、肩上，那一双双小黑豆一样的眼睛和裴恒明柔软的目光一起看向我，我忍不住想，秋天好日子可真多呀。